批权是什么呢？当然咱这地方我就给比划比划，我不做的太难了。批权是三体市在快速的变化之中完成三体市的换位。你真正站三体市是摆好了姿势啪出去站三体市，练批拳就不是摆好姿势的问题，是要打出一个三体市。你做一个三体市，把手前面的左手按着那个立面落下来，落到底转拳，有规矩。我不能蹲得太低了，咱讲手，现在这个手往下落，就在你通过鼻子往地下做那个锤面上边，这个食指一直沿着那个无形的面再往下下，腕子和胳膊之间没有相对运动，就这么待着，以肩为轴，以胳膊为半径往下画，就这么落，落到最底处。不要什么，在落的过程中不要有动作。有的人在落的过程中到这儿来往回缩胳膊攥拳，不用，你就大大方方的落到底，然后两只手一块儿攥拳。怎么攥？右手在原来的位置上，一边攥拳一边贴着肚子往下滚动，滚成小手指跟小肚子挨着，看，不是挪啊，贴着滚这个位置。左手攥拳的过程中往上提，提成跟右手一边高了，就是以右手的滚动来定标准，左手攥拳上提要符合右手这个标准的高度。哎，这都是规矩吧，想错都难。攥拳就是你不会跑这儿来，不会，因为你是贴着滚，你改变不了位置。这个是落到底以后，这个转，这也转，这转的时候往上提，提到两个拳一边高，都拿小指这边贴着肚子，拳心朝上，很自然，食指，左手食指尖通过那个立面往下落，落到底，滚，攥住，把它攥结实了。身体各处都没动，不要这一落啊，有的人这一落，哎，这边往回抽，你全都别动。你原来三体是怎么站的，你就这么站着，往下落，
攥拳，全身都没动。